爆辣火鸡面，来袋。我说它是爆辣的，不过分吧，家人们。瞧瞧我这超有吸力的大嘴巴。要不必须再配上几个鸡蛋。这要配上蛋无敌了，家人们。吃面不吃蒜，味道少一半。哇！哎我去，想迷糊了，太香了。哎呀妈呀，我眼睛里了，眼睛太大了吧。是不是眼睛太大了？